粉丝点名想看的古生物——渡渡鸟。人类历史上亲手杀死过一种动物，全程有记录，有目击者，有时间，有地点。最后一只死亡的瞬间，甚至有人画了下来，它叫渡渡鸟。灭绝的时候，人类还没有工业革命，没有核武器，没有任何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就是几个水手拿着棍子，用了不到200年把他们打完了。更让人心里发堵的是，渡渡鸟不跑，看见人类走过来，它直接走上前。因为在人类到达之前，那座岛上没有天敌，它从来没见过这个世界上有东西会伤害它。科学家把这个叫做进化性天真。换句话说，它是被自己的善意送上了绝路，而人类意识到渡渡鸟灭绝这件事是在它消失后整整100年。那一刻起 ，extinction 这个词才第一次进入人类的字典。在此之前，没有人相信一个物种可以永远消失。先说渡渡鸟生活的那座岛毛里求斯，这是理解这个故事的第一个关键。毛里求斯位于印度洋西南部，距离非洲大陆约2000公里，是一座由火山喷发形成的孤立岛屿。在人类到达之前，这座岛上没有任何陆地哺乳类天敌，没有任何会主动追逐鸟类的掠食者。渡渡鸟在这种环境下演化了数百万年，翅膀逐渐退化到完全无法飞行，腿部变得粗短，体型增大到约20公斤，行动缓慢。这一切都不是缺陷，而是在一个没有威胁的世界里，进化做出的最合理选择，把飞行消耗的能量全部用于繁殖和进食，活得舒适，活得安稳。进化给了它一个完美适配那座岛的身体，却没有给它任何应对外来威胁的本能，因为在那之前从来没有外来威胁。然后说1598年，荷兰水手第一次踏上毛里求斯的那一天，船员们在岛上发现了大量从未见过人类的鸟类。渡渡鸟没有逃跑，它只是停留在原地。水手们在日记里记录了这个场景，用的词是愚蠢的鸟，因为他们完全不知道躲避。然而，愚蠢的不是渡渡鸟，是人类对自己正在做什么毫无意识。那些水手当天就开始捕杀，不是因为饥饿，而是因为渡渡鸟实在太容易抓了。没有人在那一天想过，这种鸟只活在这一座岛上，打死一只就少一只，少到0就什么都没有了。那种意识，人类在100多年之后才勉强建立起来，而建立它的代价是渡渡鸟这个物种的整体消失。而真正加速渡渡鸟灭绝的，不只是人类的直接捕杀，而是人类带来的那些东西。水手登岛之后，船上的生物也被带到了岛上。渡渡鸟在地面筑巢，但直接产在土里，从来没有任何天敌威胁过它们的巢穴，所以它们完全没有保护巢穴的本能。那些物种沿着地面横扫整座岛，把渡渡鸟的蛋一窝一窝的吃掉。成年渡渡鸟被人打死，幼雏和蛋被外来动物吃光。这个物种的繁殖链在极短的时间内从2个方向同时断裂。科学家后来通过种群模型测算，即使人类完全停止捕杀，仅仅依靠外来物种对巢穴的破坏，渡渡鸟也会在数十年内走向灭绝。它们败给的不只是人类的棍棒，还败给了人类随身携带的那个他们完全不认识的生态入侵系统。接下来说一件几乎没有人提过的细节：渡渡鸟灭绝之后，毛里求斯岛上的一种树也开始走向消亡——大鲁榄树，一种只生长在毛里求斯的珍贵乔木。在渡渡鸟灭绝之后的数百年间，种群数量急剧下降，新生幼苗几乎绝迹，老树一棵棵死去，却没有新树补上。科学家研究了很久，直到1977年才发现原因。大鲁榄树的种子外壳极为坚硬，必须经过渡渡鸟的消化道打磨软化之后，才能正常发芽生长。渡渡鸟吃掉果实，消化掉果肉，通过排泄将种子带到新的地点，同时完成了播种和种子处理2个步骤。渡渡鸟消失了，大鲁榄树的种子就再也没有办法正常萌发。2个物种，一个消失了，另一个用了300年才慢慢把消失的过程显示出来。它们互相依赖了数百万年，其中一个被人用棍子打死之后，另一个用300年时间悄悄地跟了过去。这件事让渡渡鸟的灭绝从一个物种消失的故事，变成了一个关于所有生命如何相互缠绕、相互依存的更大的故事。还有一件事是最后一只渡渡鸟死亡的那个瞬间。1681年，一名在毛里求斯工作的荷兰商人记录了他看到一只渡渡鸟被捕杀的过程，这是人类历史上关于渡渡鸟最后一份目击记录。随后再没有任何可信的渡渡鸟目击报告出现，没有人知道那是不是最后一只，没有人在那一刻意识到一个物种正在从地球上永久消失。那个商人在日记里只用了1行字记录这件事，然后翻页继续写别的内容。一个物种的终章在人类的文字记录里只占了1行，而那1行之后的空白用了整整100年才被人意识到那不是空白，
那是一道再也无法填补的缺口。最后说100年之后的觉醒。1780年代，博物学家开始系统整理渡渡鸟的文献记录，试图找到活体或完整标本，结果发现什么都没有了。全世界所有博物馆里渡渡鸟的完整骨架加在一起不超过10具，绝大多数还是零散碎片拼凑而成。那一刻 ，extinction 这个词被正式确立，人类第一次用一个专门的词承认了自己做过的事。今天，渡渡鸟是所有物种保护教育中被引用最多的案例，它的名字出现在每一本生物学教科书里，出现在每一份濒危物种保护协议的引言里，成为了人类用来提醒自己的一面镜子。渡渡鸟没有等到那个觉醒的时刻，它走上前去迎接那些水手的时候，根本不知道那是一场没有退路的相遇。那份不知道是它的悲剧，也是我们的责任。